小琴，凤前辈，龙儿呢？姑娘已经睡下了，不然我去给你叫她。那倒不用了，你拿这个干嘛呀？那个新皇子约了姑娘明日午时见面，这不，我拿件好看的衣服去运一下。这么重要的日子，不得可见我好看了打扮。看来冥冥之中一切都有定数。没事儿，我就是说呀，明天等龙儿忙完了，让她来找我，我有东西要给她。行，还有你，忙完也早点休息，要不然这小脸浮肿了，怎么拴得住严冰的心呢？哎。阿姨，其实我有话对你说。其实我喜欢你。我也喜欢。小钱，民间是不是有本册子叫《周公卜梦》，说梦和现实是有联系的？哦，我听鬼手许说过，梦啊是人心所向，有的梦确实是有预知作用。哎，还没好呢。姑娘穿什么都好看，那件淡绿水莲的就很不错，这件藕粉刺绣的也好看。鹅黄色最衬姑娘的肤色了。啊，这个布料李庄主也穿过，原来姑娘是想人家看了睹物思情啊！什么乱七八糟的，比我还会瞎凑成语，听书也没学点正经。那要按叔叔先生说的，从万华楼开始，姑娘就和李庄主有了解不开的缘分，那跟故事里可是一样的。那我看不是缘分，是笑话。第一次约我喝茶成了一场尴尬，如今第二次约会，他已经变成皇子。什么皇子不皇子的，人心都是肉长的。姑娘不是有很多话想要告诉他吗？那就把自己心里最真切的告诉他就好了。反正人明天就要走了，不管结果是好是坏，都不丢人的。2个肉放那边，这2个素的放这边。主子，依照小琴说的，这些全都是龙帮主爱吃的。您看，还需要加点什么吗？可以了。这不是龙帮主最喜欢的芍药花吗？您亲手做的，花了不少时间吧？多嘴。难不成主子您今天想和龙帮主表明心迹？时辰不早了，您想好要怎么说了吗？